重啊，实在太重了呀，不愧是重战机啊！这个盒子就多少有一点离谱了，不愧是定价接近3万日元的东西。光看这个盒子的话，就感觉挺超值的。封面是40周年的特殊峰会，不能说好看吧，倒是挺有特色的。戴哥在马克1和宝爵都做拉垮的情况下，还是把马克2给抬了出来，还给了完全的变形。那就赶紧带大家来开箱看看这3万日元到底花的值不值吧。首先一开箱就感觉东西好像很多啊，但其实真正占地方和重量的东西全是这些地台配件。全部展示出来的话就是这么一堆啊，包装好像挺有仪式感的，但把玩下来你就知道这是一堆什么垃圾了。地台这个图案丑我就不说了，这些支架给那么多啊，都不能调整角度，能调整角度的那个根本就支撑不起来。我倒是宁愿你不给这些垃圾，少卖我几百块钱呢。那由于本机有这么多的装备是需要搭载的，每一件装备都有相应的设定，所以设定的部分就放到后面来聊。先来看一看这个Mark II的素体可动是个什么水平。首先头部是一个单段的球冠，低头有超过30度接近45度，而抬头也能到30度左右，不过这里能看到会自己回弹一段，这是头后面有软管导致的。同样的，这个左右的歪头也是这样的，大概也是30度多一点的范围，但是再多了还是会回弹。360度的转头也是，线缆的干涉只能到90度，理论上360度是没有问题的，脖子也能转，但这个线缆的硬度较高啊，也是转不了的，所以回弹严重。肩部给了一个独立的转动前伸关节，范围是非常标准的30度，不过肩关节连接位点是一个大球冠，所以还能继续做到向前和向后的30度转动，幅度还是很可观的。而且因为是球冠啊，不只能做到前后摆，上下也是没有问题的，当然所有的方向也是没有问题的，这个可动很不错啊。那这样的关节就保证了360度的垂直大风车是没有问题的，同时肩胛的侧面有展开的盖板，打开之后就能让手臂的侧平台达到90度了，那再加上肩部关节就有120度的范围了。大臂根部这个连接零件是可以180度转动的，这个大臂上段其实也是能转动的，但可以看出来做的是非常的紧啊，几乎很难用力去转的，幅度貌似也不是很大。不过小臂上段这里则是可以做360度的平转的，并且真正的曲轴也是在这里。大臂的下段曲轴只能到70度不到的范围，要完成完美的曲轴还是要靠小臂的这里，加一起大概也有135度左右吧。另外手腕这里也是有特色的，可以做到像这样的接近90度的向内翻折，为手臂泡的关节设计的。腰部的可动就非常的拉垮了，前倾大概就是15度多一点，这个后仰也就大概20度吧，实在太垃圾了。左右的侧摆更是直接就没有了，这根本就不能算作是可动啊。唯一 OK 的也就是这个360度的腰部平转了，360度还好是没有问题的。裙甲虽然基本没有干涉啊，不过前后裙甲都是可以做到向外摆避让的。胯部可以向外拉出一段啊，其实这里也是变形的关节，拉不拉出来的话区别不大，平台都是只能到75度左右的样子，离90度的平台还是差一点。前踢因为完全没有干涉，所以可以轻松的前踢到贴住前胸，结构都是如此也算正常，同时后踢也能做到轻松的90度打平，毕竟也是没有干涉的。同时大腿的根部平转向外是可以直接180度的转到后方的，不过向内的话会被膝盖的脚所干涉到。屈膝的可动是我最喜欢的部分，算是这些可动里面唯一做的还算不错的，不仅能看到这些复杂的露出的结构的联动，而且也能轻松的做到180度的小腿贴住大腿，造型也是很漂亮的。脚掌的可动也很离谱啊，前后的摆动范围只有30度左右，不过高跟鞋的前后都可以做到像这样的独立转动范围。接地则是基本靠前脚尖的转动啊，确实是可以做到60度的转幅的，但前脚掌本身是没有什么接地摆动的，后脚跟左右的转动也只能到30度左右，所以实际的接地也就是30度这样。不过因为前脚掌也有变形结构的关系啊，本身前脚掌也是可以下翻打直的，另外前脚尖也是可以做到90度的折叠上翻的。OK， 那么可动看下来各位觉得如何呢？我个人觉得除了腰部拉垮以外啊，整体还算是很不错的了，但据说很多人的关节中奖很松，而且重量的分配也不是很合理，我这个也有一点腿软，加上支架特别难用，整体的把玩体验是有点地狱的。不过配件方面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很良心的。首先是马克2标志性的飞行背包啊，大家一看就很熟悉，这不就是高达 Z 里面的感觉吗？毕竟两部作品的机设都有永野户的参与啊，重战机更是被叫做高达 Z 的实验田。不过很有意思的是，这个背包的详细设定啊，我是一点也搜不到。背包两侧的推进装置和机头都有独立的可动，我本以为至少有什么喷口角度可以调整的设定，或者说变形后可以飞或者是悬浮，也是背包的特殊能力。毕竟别的重战机都是飞不了的，就它可以。最大的区别应该就是这个背包，
但这一切都没有实锤啊，设定里根本就没有提这个事。那我就只能猜测了，这就是 K 科技的一部分了。那背包的搭载方式也是很简单的，一个方形的插装，而且是金属感，两边都能调整角度，怼上去调整就好了，搭载是很牢固的。然后这个 Spiral Flow 的悬浮小摩托跟 Mark 1一样，是作为可以分离的驾驶控制机构，对接重战机的驾驶室后才能对重战机进行操作，相当于分离式的终端。不过造型相比于 Mark 1做了大幅的修改，摩托的两侧甚至装备了小型的光束炮口，摩托很小，但还是有一定的涂装的。而这次的玩具也非常还原的做出了这个对接的机构啊，打开后胸口能看到一定的细节，而收纳后的摩托也相当的稳当，不会左右乱动。玩具里还给了一个黑色的塑料钳子，方便你去夹取。该款埃尔盖姆马克2原本是波塞达尔军的试作机阿蒙杜尔斯塔克，该机是另一款量产型埃尔盖姆迪扎德为基础，融入了亚曼系的技术，作为近100年来没有重新开发过的 A 级重战机而设计制造的，并且加入了从来没有过的变形机构。但因为没有搭载 Spiral Flow 等技术啊，虽然潜力很大，但机体难以操作。后来主角达巴袭击了基地并偷走了斯塔克，在改造后加入了 Spiral Flow 的技术，并且斯塔克的开发者梅什梅卡也被招揽入伙，参与了 Spiral Flow 的改造，并且还进一步的实现了马克1没能实现的360度全周天驾驶舱。另外，斯塔克被抢走时头部遭到了损坏，梅克把从其他地方挖出来的 A 级重战机鲜血神殿的头给装了上去，于是就有了现在的模样。这里有个隐藏的设定，就是额头上的水晶啊，玩具这里也能看到里面好像是有个人的图案。这是夜壶之前想带私货 Fatima， 但被富野拒绝了以后，工作人员偷偷加的细节。不过设定把它改成了一种象征型的计算机了。另外，玩具里还带了一个最终战里的破损还原头，涂装和细节做的也确实算不上是精致，甚至有点过于塑料了。不过如果实际对比一下两颗头的话，可以看到一些细节的地方还是有做得出来，比如说破坏后的左眼暴露，脑门后方的头发散开，以及断掉的红色线缆等。细节确实给到了，但是做出来的效果真的一言难尽啊。头的替换则是需要连着脖子也一起拔下来的，这个地方很紧，很难用力，这个地方很容易只把头给拔掉，而剩下的脖子就会变得更难拔了。另外这里可以看到脖子周围有4个洞啊，是用来把脖子的线缆给插进去的，当然也正是这个设计导致了可动的干涉啊。那刚刚的介绍中也能发现，该机虽然被冠以了埃尔盖姆之名，但实际上和马克1完全是不同的机体，并非埃尔盖姆的直接后继机，甚至是后期改造的 Spiral Flow， 马克1和马克2也是完全不兼容的，所以本机整体风格也完全不同，完全丢失了马克1漂亮的白色烤漆外甲，而现在的这个灰色外甲配上带个的水纹成型色，一言难尽啊。武装方面，首先是给了2柄光束剑柄以及2个光束剑的特效，还有一个双头的光束剑。这个剑柄通常是收纳在手腕的内部，类似于袖剑的形式，使用的时候再拔出来。不过这里通过调整发射功率的话，也可以像这样让炮口伸出来一截，当做一个小型的光束枪来使用，只不过威力就比较的小了。当然这个东西也能拔出来当做正常的光束剑来使用的，2头的光束剑当然也是这样的。不过估计会有小伙伴会好奇，这个2头的是把2柄剑合在一起了吗？其实并不是哈，投掷类的武器和光剑是收纳在这个 binder 内的，可以看到里面放满了光剑和小手雷啊，同时也有马克1就搭载的这种圆形的复合式手雷，另外一面通过透明件覆盖了内部的银色涂装，这个部分其实是一个太阳能的翻版。之前就说到重战机都是光能驱动的，而 Mark II 这里直接做了专门的翻版做能量收集，看来这种设定啊在那个年代还是挺新潮的。另外翻版也有折叠的可动，通过背后的装位可以直接搭载到 Mark II 的腕部，另外可以看到这个插装的下面有一个滑槽啊，也是可以像这样滑动的，而滑槽下方的3个小洞则表明 binder 本身是可以作为光束炮的能量供给源的，可以把供能的线缆端子直接给插上去。同时还附属了一杆 Mark 1的同款手臂光束炮 Power Launcher， 通过专用的连接键就能把炮给安装到小臂的连接位点上了。同时和 Mark 1一样啊，炮身侧面可以引出线缆的长端子到能量源进行供能。不过该武装并非 Mark II 的默认武装，一般是作为选装的辅助用火力补充武器，因为 Mark II 的真正标志性武器是这把破坏长枪，但是整个枪身完全成型色我也是非常佩服万代的，真就是把塑料玩具质感进行到底了，真是可惜了这些拉栓联动的小机构了。同时枪的前方还有标志性的3角支撑架，以前的机设确实是一股质朴的味道啊。另外这次还给了一个专门的拿枪的手型，通过手型上的装位卡到枪上就能把整个枪给提起来了，甩都甩不掉啊。
摆这个经典的提枪 pose 是真的好用。同时 Buster Launcher 作为 Mark II 的经典大杀招，剧中经常是一枪一片逼急，激战里也是作为地图兵器清场的存在。另外除了一对特殊的提枪手，这次的玩具里还给了一对开掌手、一对握持手和一对握拳手。可以看到这次是磨砂的软胶材质，细节上做得到还是挺用心的。另外还有一个小细节啊，就是外甲上其实有很多的小刻线，比如肩膀的这里就有铭文，还挺还原的。只可惜外甲没有涂装，没有渗线，甚至没有消光，就很难看出来啊，就算看出来也觉得有一点丑。OK， 那么最后就来看一下本款商品的另一大卖点了，完全变形。本机在改造之前就具备变形和浮游的能力，而改造后发现该能力并没有被限制啊，依旧是可以正常使用的。变形后的该形态正式的名称为 Land Booster Propeller， 通常是用于需要飞行和高速移动的场景啊。变形的话，首先是把膝盖和干涉的裤裆挡板往前翻折，这里注意前裙甲的翻折是有2段的，要折到底。接着把大腿的根部拉出来，将背后的2个推进器向上翻起，避免干涉。接着就是腿部的折叠了，首先一定先把膝盖下段90度向后折叠，此时它前方的这个缺口才能有空隙，这个时候就能把整个腿给向前翻折了。但是这里是达不到90度的，打到底后就向前转动大腿根部至90度，同时进一步的将膝盖向后翻折，直到整个小腿完全的90度垂直，大腿则是90度的水平，那变形就到位了。接着是最有灵魂的一步，捏住大腿的根部，将下半身向里推一段。该关节的作用是用来缩减变形后机体的厚度的。弄完之后就能翻折2个后裙甲的尾翼变成垂翼了，也是没有办法完全90度的，打到底就可以了。接着就把2边的推进器的盖板再放下来了，这里注意刮蹭啊。接着把2个推进器的部分向下压到关节打平收纳。同时机头的部分也是拉直了，然后压下去扣住。然后把头向上扳，贴住背包机头的下方，接着将前后脚掌都转到后方收纳打平。如果想要整体的结构更加稳定的话，可以使用这个连接件，把左右2个脚的脚踝装甲给固定住。但接下来的这个连接件就避免不了了，本体需要通过它来固定背包和大腿和手臂。肩部先向前拉伸一段，然后就能做这样的90度向内翻折了，这个地方的关节也是很紧的。接着把大臂子连接的 binder 用的装甲翻出来，同时小臂也转出来，接口朝向外，然后就能将小臂和连接件的卡扣位置固定了。如果这个地方对不上的话，那说明前面没有变形到位。最后一边把破坏步枪的方形连接桩翻出来插上，另一边再插上 binder， 变形就完成了。这个形态是通过下面这个连接件插到裆部的洞里来连接支架的，而为了配合2侧都装 binder 的形态的话，就必须把破坏步枪挪到下方去。这个时候就要换上这个新的连接件了，这样就能把枪装到连接件的地方了，然后再扣上这个支架的连接件，这样就能腾出空间给另一只手臂搭载 binder 了。好的，那么变形的展示就到这里了。这个翼趴变形当然基本是没有什么难度的，变出来的也不是个飞机，而是个异形的东西，而且据说这个变形后的巡航速度和人形时是没有什么差别的，所以有些时候真的是不是很明白啊，这个变形的意义是什么？所谓的飞行又为什么非要变形后才能飞呢？设定里都没有明确的解释啊。虽然可能喜欢重战机的朋友不多，而且我个人认为 Mark II 比 Mark I 难看，但我还是买了，就是想看看万代最新的变形能做成什么样子。总的来说，这台 Mark II 的产品力不算差，最大的问题反而是全身的成型色几乎没有涂装，但是对于一个要价3万日元的玩具来说呢，这已经是非常致命的了。加上本来人气就不高，这玩意儿估计会马上跌爆啊。那我只能希望屏幕前的各位观众老爷们能赏我2个硬币，弥补一下损失。而且这期视频的资料找的真的是太辛苦了，视频制作不易啊，希望大伙儿能多多的点赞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下去的最大动力。大家下期再见。